一点新闻，欢迎您继续回来。欧洲央行施加压力，暂停希腊金融机构使用希腊国债做担保贷款，这促使美元对欧元急速上升。在这同时，希腊总理和财长分别前往欧洲各国磋商新债务协议，力求减免债务。欧洲央行取消希腊的一个融资渠道，不准希腊使用国债做贷款担保，以获得央行的廉价融资。这是因为希腊国债的主权评级已经降为了垃圾级，低于央行所设定的最低门槛，因此央行取消了之前授予希腊的这项豁免权。希腊金融机构仍然可以继续通过央行的应急贷款计划筹集资金，但是贷款的信贷风险由希腊央行承担，而且这种贷款的利率较高。央行的这些宣布对希腊构成了压力，然而希腊有信心能同国际和欧洲债权人针对新债务协议展开谈判。希腊总理齐普拉斯前往法国巴黎，同法国总统奥朗德会晤。齐普拉斯说，希望法国能在接触希腊债务危机中起主导作用，但是奥朗德强调，希腊必须负起偿还债务的责任。那么在这同时呢，希腊财长法鲁瓦基斯也前往比利时首都布鲁塞尔商讨新债务计划。